妈呀！今天挑战辣到流泪9宫格，而且每格必须2口吃完。失败就换人来。OK， 今天可太有挑战了。先来2个没有尽头的香辣活珠子。对这个又爱又怕的。香辣适中，不要太过瘾。不要太硬了。有人知道这个是什么部位吗？好吃，2头辣的牛骨髓。处理一下。哇！不能选烫的，太辣了。哎呦妈呀！舌头开始有感觉了。温度带来的辣真的不容小觑，他的面部扭曲，好想在原地蹦迪。有点辣。祈祷今天的难度不要太大。缺牙齿火鸡面春卷，再粘住了。不要破，不要破，不要破。我这个实力绝不会让你称心如意。表情看似云淡风轻，实际上整个口腔像在被上刑。不辣，也就是有点难受。一生要强的中国女人，绝不轻易认输。挑辣椒少了。这个辣椒少，这个辣椒少。我又不瞎。从食堂阿姨那学了一手江湖绝学，神之一等。不然这么多辣椒吃进嘴有罪受。今天应该有戏。这是什么魔鬼辣度？辣到连嘴唇抖个不停。今天这顿可真是要了我这个福建人的老命。拼了！润这杯吃得这么干净见底，花费了我多少勇气。吃不了就换我来吧，小趴菜。别瞧不起人，我今天可是准备了解辣神器了。啥呀这是？这是人吃的吗？吃完不得见太奶，这串更是白白。这么多，试看看，说不定绿色不辣。这句话讲出来，连我自己都不信。到底是谁准备了这玩意？赶紧来杯冰饮，江湖救急。又冰又甜，一口下去真的给力。哇，口算是缓过来了，不愧是邻里西瓜冰柠茶霸王杯，冰凉劲爽，解辣速度杠杠的。你打错币呢？贿赂一下他吧。那给你，这回就当没看到吧。还算懂事。这鸭子哪来的？好可爱啊！这不最近邻里和卫龙有联动嘛？买霸王杯就送卫龙爆辣零食和小鸭子，这鸭还会变色呢。哇，我待会也出去买一份。哥哥，你就当我没拿过那一个。这个应该没有那么辣。无聊的快要长蘑菇，稍微给它添点度。哇塞，大肉太肥了吧！这也，这里面居然还有虾黄，这都没有辣椒啦！人在使坏的时候，有的是力气和手段。你给我等着！哎。君子报仇，从早到晚。这个辣椒贡菜就留给你，顺手加点料，不让你如意。走着瞧吧，小老弟。下头还有黄，但吸不出来，悄悄放到旁边。还好这个虾是甜的，能解掉一点辣。就是这点甜度，实在是杯水车薪，在魔鬼辣面前的作用几乎为零。告诉我这是什么辣度？微辣，真毒假毒？那我2口也吃不完。你可信度太低了。大小玉，这个是重辣，一口一直尝试一下。这个是爆辣，这是变态辣，这是我的辣。又没肉汁了。就知道又是你的阴谋诡计。根据人生真理，只选贵的，不选对的。这章鱼咋这么有嚼劲？一口一只是吃不完了。雷神之锤，势力中。这个真的是微辣。不听我一言，吃亏在眼前。第一口，
鞭炮、笋和金针菇都好脆啊！不辣吗？真是味辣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话我还不知道你嘛，小样！让我瞅瞅这粉耗子有多长，咋还掉地上了？热心市民小旺上线，大哥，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的。才3秒。这个老六，我真的服了。不想吃最后一个，你说啥？加油！快点快点，疯狂给哥哥加油鼓，生怕他吃不到那串。就剩一点点啦。心里虽然高兴的不行，还是得表现的超失望。这一串确实是有点难度在身上，还是得采取点心谋再吃才妥当。掉下来就不吃你了。哼！先来一串，我倒，帕金森啊，第一串。右手不断抖，抖到厌倦。左手不停碌碌，呼到眉间。直接演都不演了。这个海鲜不是很辣。故伎重演。第二串。抓住作弊的右手，这辣椒圈你必须享受。一样的招数，休想再来一次。不让我用手，我还能用口。咋和我想的不一样？这辣椒圈怎么掉不下去？认输吗？我还有第二种选择吗？